小谢，很多屋主对于轻钢架的隔音效果比较差上有一些疑虑，请问一下，这是真的吗？其实如果说以隔音效果来说，砖墙的隔音效果是最好的。那轻钢架的墙面跟木作的墙面隔音效果是差不多的，因为它里面都是中空。对，那如果说我们在墙面想要加强隔音效果的话，我们会建议说，在里面可以施加岩棉，那甚至是做隔音棉，来达到我们想要的隔音效果。